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也好久没有更新了。那么今天就有很多朋友问我，他新买了一台 Switch， 那么要注意一些什么样的一些事情，我给大家进行一个讲解。那么新买 Switch 的玩家就可以少走一些弯路了。首先的话呢，如果你买的是一台全新的 Switch， 我们验证这台机器到底是全新还是不是全新的最好的方法，就是你开机以后，它的那个屏幕，如果是红色的一个那个界面的话呢，一般都是新的；如果说不是红色的话呢，它一定不是新的，就是已经被人开过了的。但是这也不是就是唯一的方法，就是如果说你的那个机器之前被人用过，但是它注销了账户的话，开机还是会是红色的，这个我也是尝试过。但如果你开机不是红色的话，那一定是被人使用过了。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拿到新 Switch 以后呢，在我们这个左上角建立我们的新的账户。一般的话呢，就是一个你玩的账户，或者说你朋友玩的账户。但是这个账户呢，一般会绑定我们的 Nintendo Account， 然后是可以登入我们的 eShop 来购买游戏。有些服的游戏确实还是挺便宜的。一般我会建议大家建立一个日服的账号，建立一个美服的账号，然后其他服的账号呢，那就比方说南非服啊什么的，那就是看另外你自己的喜好了。然后美服和日服一般都是比较常用的嘛。然后点进我们的这个里面，哦，我进行一个讲解，为什么要建立两个账号？因为如果说你只有一个账号，然后你在美区和日区中间进行切换的时候，你每切换一次你的账号的地区的话，你的余额是会清零的。然后那这样的话，你之前充的那些钱有些就会被浪费掉。所以说我建议还是，多建立几个账号，反正这个账号只要用你的邮箱就可以建立了。那么进入我们的一个个人的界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个人信息，下面有我们游玩各个游戏的时长，这边可以编辑我们的名字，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好友编号，然后再往下拉，这里有我的好友列表。然后如果你想和你的朋友有 Switch 的朋友进行一个互加好友呢，这里是有一个添加好友的界面的。然后这里下面的话，第一个搜索附近的人是你和附近的，就是相当于是擦身添加好友这个功能。你输入所谓的型号的话呢，你就可以跟他进行配对，然后快速的结交好友。那么下面一起搜索一起玩过的人呢，你可以在一些联网游戏中进行对战，或者说合作过的伙伴，你可以跟他进行一个互加好友。比如说大乱斗，我之前就是很多朋友都是从大乱斗那里加过来的，马车应该也是可以，那些联网游戏基本上都是可以的。还有的话呢，就是通过好友编号搜索，就是我刚才给大家展示的那个好友编号，输入那个编号可以向他发出申请，然后就在这里他可以看到他的好友申请，然后运作，然后你们互加一下就可以成为好友。然后这里是查看发送的好友申请，这就是有关于一个好友的一个列表。然后在你玩 Switch 的时候就会显示你有几个好友在线，然后说他在玩哪个游戏都可以进行一个观看。然后呢，我们登录我们的 eShop， 就用我们的账号登录我们的 eShop。 然后有朋友他问我要不要买我们的这个任天堂的这个会员，那么我觉得如果我先给大家讲一下这个会员有什么好处吧。这里可以看到我们的 Nintendo Switch Online 的会员，然后我之前是从18年的9月买到了19年的9月，也是快要到期了。然后可以看到我们开了这个会员呢，可以游玩我们的这个俄罗斯方块99大逃杀，这个游戏我个人觉得很洗脑，很好玩。然后可以玩到我们的 Switch，任天堂 Switch 的一个模拟器，里面有很多的 NES 啊 N64 啊，包括之前很经典的一些游戏啊，我个人觉得还挺有趣的，你下下来的话里面的游戏都是可以玩的啊。然后的话还有一个那个季票，当时是有一个季票的，就是你可以花大概是100美元还是100美元和1万日元，我记得好像，然后你就可以兑换游戏，我现在具体记不太清楚了，反正你可以用很低的价格然后购买那个电子版的游戏，我个人觉得那个还是不错。但是现在我不知道有没有了，我之前是没有购买了，因为我很多游戏都是喜欢买实体版，所以就没有注意。所以现在我们
大家开会员能够享受到的就是几个他送的游戏，然后还有就是可以享受在线的一个联网的一个对战。这就是我们 Switch Online 的会员。我个人觉得如果你是要玩像喷射战 Splatoon， 或者说像任天堂明星大乱斗啊，或者说像超级马里奥的那个赛车等等的一些游戏，包括马网这种游戏，如果说是没有联机玩的话，我觉得乐趣就至少消掉60%以上。那建议大家还是去开一下这个会员。这个会员的话呢，如果你以家庭的单位去开的话，六个人，然后可以一个比较低的一个价格。如果你个人开的话，会比较稍微贵一点点。但是我之前在一个群里面，他们朋友跟我说，最近苏玉传有活动，就是你买连续买两年的一个会员，然后他可以给你一个很低的一个价格。那么在这个 eShop 里面还要注意什么呢？就是点进我们的一个个人的信息，这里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个剩余的一个钱，然后下面有我们的金币。这个金币的话呢，是购买游戏它会附赠给你一些金币，以及你如果买实体版的一个卡带，你点右上角可以在卡带里面领取金币，然后领取金币以后，它会问你到底要存到哪个账户里。你存进去以后，下次购买数字版游戏的时候，这个金币就是可以抵用钱的。像这个116金币可以抵 1.16 美元。然后下面的话呢，是我们的愿望清单，我之前想购买的游戏，然后可以再次下载，这是我们之前买过的游戏。然后这是我们的 Switch Online， 它会告诉你它到多少时间会截止，然后还有剩下的别的东西。那么这就是我们的一个 eShop。 我个人建议的话呢，就电子版游戏有电子版游戏的好处，实体版游戏有实体版游戏的好处。之前有朋友问我到底是买电子版还是实体版，我个人是更喜欢实体版的，但是我电子版游戏大家可以看到我也是买了很多。各有各的好处吧。实体版的话可以收藏，然后实体版就电子版的话就是永远在你的账户里，它不会丢掉嘛。实体版如果说你那张卡带丢掉了就没有了，但是电子版的话，如果你买到一个你不喜欢的游戏，就烂在你手里了，就没有办法回血。实体版的话你就可以拿去卖，各有各的好处。我个人建议就是你按照你自己的心来吧。如果你的经济不是那么宽裕的话呢，我建议还是实体版，玩完了可以卖，或者说你不喜欢你可以卖，然后再换新的游戏。那么还有一点就是你买到一台新的 Switch 以后，这个左下角是有一个条形码的，我建议你一定要拍一张留底。因为如果说你的机器进行了一个丢失，或者说你的机器反正遭到了人为的损坏，不能再重新开机的时候，你的账户里面的信息如果没有进行备份的话呢，你是可以去任天堂的那个官网上面进行一个申诉的。但是申诉的时候，他要你提供的那个信息就是你之前那台机器的它一个条形码，所以说你一定要把这个条形码进行一个完整的一个拍摄以及一个完整的保存，这样的话做以后的万一进行了数据丢失的话也是很方便找回的。其他的话还要给大家讲一下，就是刚才讲的那个怎么样提取那个现金嘛，就是这里的话可以通过网络更新这个游戏，然后可以从这里看到 My Nintendo 点数方案，就是你购买实体游戏的时候，他会说可以在这边获得点数，然后点数可以到那个账户里面去换成相对应的金币，金币是可以用来做电子版的抵扣的，我个人觉得还是不错的。那么包括这个游戏现在是可以进行一个保存档的一个备份了，可以看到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存档进行一个备份，所以说也就不用担心我们的存档丢失了。但是我个人还是很喜欢那种把存档存在卡带里的感觉的，存档跟着卡带走，总感觉有一种让人很安心的感觉。那么我们今天的分享差不多就到这里了，然后如果有什么想知道的一个问题的话，也可以在我的评论区里面或者说弹幕来对我进行一个疑问吧。那么我有时间的话一定是会回复给大家的。
那么我们下次再见了，今天就到这里，拜拜。